你们住过10平米左右的度假房吗？这次我去广东肇庆，本来是想在那边体验一下这边的旅居生活，但是到了以后发现这地方简直太奇葩了。今天视频就分享一下我在肇庆真实的旅居情况吧。这里准确来讲叫做肇庆世纪梦幻城，当时呢听他们讲应该也是要打造一个旅游度假区，但是后期人流量实在是跟不上来，慢慢的就荒废了。我想在这里度假是因为这里的房租呢极其的便宜，当时是300-400块钱就能住一个月，也就是眼前这样的房子。房间的面积呢是22平米，但是听说这个面积还要除去10平米左右的公摊，实际算下来可能也就是10平米左右的使用面积。从厨房的区域脱了鞋那就是上床，如果我想从厨房的位置去到阳台，我就必须要横跨这张床面，实在是没有过道能让我从这里走过去。到了阳台眺望远处，楼下全是养虾池，还有就是当地的一些农田。我住的这个屋子视野不好，有些房子视野比较好的那种是能看到高尔夫球场的，毕竟这样的价格咱还挑什么呢。小的不只是客厅，卫生间同样很迷你，卫生间的面积只有1平米。对，你们没有听错，只有1平米，水池还没有我的手掌宽。如果关上门我在里面洗澡是转不过身的。屋子内是这样的，但是这边的高尔夫球场还有别墅区那又是另一番景象，草地湖泊结合在一起还是比较美的。早上起来跑跑步健健身还是可以忘记住在鸽子笼里的烦恼，但是吃饭在这里是一个头等的问题。楼下是没有任何一间的餐饮商铺，准确来说楼下商铺开门的都比较少，大多数经营的呢都是以民宿为主。每天吃早饭我就是跑到附近的村口，他们有一个早餐摊在这里吃，价格也还行，不算太贵，就是卫生条件有点将就。买菜购物就只能去附近的村镇了，大概离这儿有10几公里左右的距离。最后的结局呢就是我在这里也没有住上几天，短暂的在这里体验了一下就离开了这里，但是价格比较便宜，所以我就算住了几天扔了房费我也不心疼。我对这里的体验感如果汇聚成两个字那就是梦幻，正如这里所说的世纪梦幻城。